这次比较不一样，因为今年在台南，前2次在参加的时候都是在外县市啊，刚好这次第3次在台南，所以会比较亢奋一点。会希望就是能在自己家乡打一个好成绩啊。有比过几次的全运会，然后第1次是在地主队，所以相对有地主优势，所以也很期待就是比赛的到来。这个112年的全国运动会，那这一次呢，一共有35种运动，包括5种这个我们的选办项目哈，那一共有48个场地，分布在5个县市。这些场地都是符合我们全国运动会举办的一个标准的场地，也都是国际上可以认同的一个场地啊。所以我们不怕困难，我们希望多办一些全国性、国际性的比赛，然后征集很多的经费投入在我们的场馆这个建设，还有人员的培训，让我们的人员都有这样承办一个全国性赛事的一个经验。我们台南市当然，我们身为一个承办的一个城市，我们对我们选手也有一些诱因，比如说我们的奖金，我们在6都里边原来是30万，那为了要提供给我们选手一个更好的一个诱因，我们提高到35万。那这35万就是在6都里边是最高的。其实奖金是其次，最主要就是我们台南市为了要对这些选手有一个好的保障。如果你代表我们台南市来争取到好的成绩，我们呢会特别来辅导他们留在我们家乡，来为我们的这个代表队来做服务。我们今年的办的活动，办了这样的一个比赛，我们的希望我们的选手能够更上一层楼。除了能够明年在巴黎奥运会，能够为我们国家、为我们的家乡来争取荣誉以外，我们希望我们这些选手都不断的这个成长，把我们台南市的基层跟代表队的实力，然后厚植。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大家来到台南。2023民国112年全国运动会就在台南哦。我想今年台南好山好水，而且好吃的东西太多。明年2024年是台南400，所以说我们很多的活动同时在台南举办，所以欢迎大家在10月21日到26日精彩的10月、光辉的10月来到台南参加全国运动会。我准备好了，我准备好了。2023全运会，欢迎来台南，我们都准备好了。6时9分，欢迎收看10月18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串联柳营甲东山的中溪桥，因为桥底高度不够，一旦河面暴涨，就要封桥阻碍交通，所以市府积极向中央来争取经费，总共开1亿9000多万要来改建，预计今年底就当完工。市长委特嘛特别高调关心，希望提供市民安全舒适的通勤环境。中溪桥是柳营科技园区甲串联东山重要的通勤道路，为了避免过去一落大雨河面暴涨的封桥，市府积极向中央争取经费，总共开1亿9000多万来改建提高桥底高停。市长委特相当的关心，伫当地议员陪同嘛到场听出干务局的简报，了解工程进度，而且改建以后，除了桥底加悬，长度甲宽度嘛同步增加，提升行车安全甲排水能力。平时柳营甲东山中间的这个交通要道不但唔免阁行到这个西轨台线为遮去就为东山信县甲柳营中溪这边实在是通行的这个道路是非常利便啦。所以唔只因为安尼，我唔只尽量希望讲中央补助地方的，虽然地方的
自备款嘛真侪，配合款嘛真侪，爱7300万，但是那么是爱最近伊加了嘛是爱定出来，因为爱提供地方咧较好的通行条件。该件工程当中，主体桥梁的结构伫10月初已经完成，目前剩2边引道的改建，预计今年底得当完工通车。台南新闻军局采访报道。台南天高的案例虽然有控制，不过国军配合市府清消的工作，持续伫各区展开避免疫情扩散。因为只有全民动员、清除主成员，才会当阻挡疫情。其中中西区5条港里的发动志工来自幼儿童，希望为防疫尽一份心力。这边是不是一个7公分，从上往下看7公分，然后用签字笔画一个线，再往到旁边再画一条线，再画一条线，就是一个周围。周围以后呢，就是这样子，请大家看一下。中西区5条港里的志工认真听到制造幼儿童的步骤。然后分配组别，有人负责画线，有人负责加网啊。大家认真制作，就是希望会当做出多侪防疫武器、网糖的幼儿童，协助政府防疫。我们社区那个志工有60-70位，那需要做1000多个，而且现在我们附近的里都蛮严重的，大家都在防疫。那我们想说，我们这边。有公所有需要，市政府有需要，我们就全力来支持发动志工，在星期五的下午，本来是一个社区歌唱的时间，就先把它停掉。那今天来帮大家做1000个幼儿童这样子，也希望这次的防疫能够尽量赶快把它平息下来。这1000个幼儿童完成了后，将会交由区公所分配。中西区公所目前规划将优先交付予疫情较严重的药王里、西河里以及对月里这3里发送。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112年全国运动会将伫21号登场，市府17号举办授旗仪式，希望代表队发挥地主的优势，在比赛当中摕下好成绩，为台南争取公赢。现场的观众们，也欢迎你们一起来参加运动。台南市各局处的吉祥物伫台顶热情跳舞，为大家将要参加112年全国运动会选手来加油。肃清！台南市政府，我们的字体交给我们台南市运动会我们的副理事长。台南市副市长叶铁山代表市长王伟体授旗予台南市体育总会理事长吴志祥。本届全运会，台南市派出731位选手。阵容比以往更加庞大，10至17号，台南已经摕下12面金牌，奖牌总数维持在全国前3名。睽违16年的全国运动会重新回到台南市来做主办，那黄伟哲市长对于选手的关注，可以说投入非常多的一个心血，所以我们投入了很多的一些政策面的协助，那包括一些所谓的培育奖金的一个投入。那包括透过一些科学的方式，来让我们的选手的成绩能够有所突破。希望选手能当独霸自讲，台南市为摕到金牌选手，奖金为30万加码到35万，为选手到教练、体育局也拢定出完善的制度，让参赛者无后顾之忧。当有地质优势，就本地就较好发挥，将上好的心情留在台南市。全国运动会将伫10月21号到16号伫台南登场，邀请市民朋友来关注各项运动赛事，到场为参赛选手加油打气。体育局也鼓励台南市的选手把金牌留伫咧台南，争取明年前往巴黎奥运。台南市民说话采访报道。在充满假消息、甲媒体带风向的环境当中，媒体素养已经成为现代人重要的能力之一。特别今年阁是大选年，选民会接触到各式各样的文宣，其实当中嘛是有污含等无实在攻击。所以，当市员蔡立青甲黄兆辉的出面，呼吁选民一定要好好查证，提升家己媒体素养的能力。
距离2024立委选举不到3个月，选战也逐渐白热化。其中，台南市第2选区的立委选战已经形成蓝绿对决。其中，现任立委郭国文就严厉指控无党籍议员陈坤和以不实文宣来散布假消息，企图用谣言来重伤、影响选民投票。确实，如何避免假消息甚至沦为选战的工具？议员强调，假讯息等同于诈骗帮凶，呼吁全民都要动起来，要适时查核。所以在选举里面，他最常出现的就是攻击抹黑的文宣是最多的，因为他候选人经常是为了胜选，他就不择目的，不求手段。所以现在我们常常强调说，提醒民众要去注意诈骗讯息。那其实假讯息跟假文宣抹黑，它也是一样，需要民众全面的来提高这种媒体识读的能力。你怎么去辨别说，这个是一个不好的讯息？我想就是说，随着这种诈骗的程度越来越厉害，那人民的这种识读能力也必须一定要有所提升。除了从我们基本教育，那我们在看新闻的时候，我们更要去判断说，它背后的目的是什么？所有的选民其实应该要睁大我们的眼睛，然后不要因为说看到什么消息或看到一些什么传单，我们就觉得就是那样子。我们应该多一点这个查证。虽然说现在也有蛮多人在做些查证的工作，但是可能对于一些比较年长者，他们可能这个查证的资讯或是查证的这个能力比较没有那么充足的时候，我们必须从旁。像有时候我们在这个群组上面赖的群组上面会看到一些假消息，我们就会适度的来提醒。所以说特别是在选举的时候，这个可能有时候真的是会造成非常大的影响。媒体识读不仅是一种权利，更是一种责任。特别在选举期间，黑函假消息满天飞，如何营造公平选举，来一场君子之争，避免候选人负面的操作？选民的眼睛一定得睁大检视，别让选战沦为假消息的乌龙战场。记者顾文吉台南报道。先歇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后礼拜就是一年一度的中央节，基于病院为了推广长辈健康运动的观念，18号特别举办关怀活动，除了有4种癌症的筛检加骨密度的检测以外，复健科嘛加现在相当流行的超慢跑，希望透过运动加好的生活习惯，让长辈健康久久吃饱哩。基于病院复健科现场教导民众如何做超慢跑，透过脚盘运动，就会当达到运动的效果。这也是基于病院中央节敬老活动特别安排的内容。那像在跑步的时候呢，原则上我们就是脚尖着地，重点哦，脚跟也要着地哦。不是只有脚尖在跳，这样跳完可能5分钟，你等下就抽筋了哦。所以等一下我们踩下去的时候呢，脚跟也要着地。基于病院院长林鸿荣表示，台湾迈入高龄化社会，真侪长辈一世人就为家庭社会咧付出，现在有岁啊，嘛应该更重视家己的健康，所以趁着中央节推广健康运动，让长辈健康久久吃饱哩。在这个99重阳节，我们发起这样关怀99、健康99的一个活动，希望大家会当吃超过99岁，拢活到100，但是要活到100，大家要吃好健康，活好健康。因此，我们要来提倡，我们要来注意自己的身体健康。所以今天由我们志工队来示范这个健康的体操。那么另外，我们也希望大家能够注意骨质疏松的问题。那骨质疏松要靠饮食来改善，要靠运动来改善。
那如果在极度的骨质疏松，那再考虑来使用药物的治疗。但是要照顾好自己的健康，改善营养哦，加强运动。那对老年人就是最好的照顾，让我们大家可以活跃老化，活到99，吃到120。健康99，关怀99。健康99关怀99活动，除了给健师教大家运动以外，现场还有提供居民检查，以及长者吞咽风险卫教，为全面照顾长辈，经安排世界安宁理预备、癌症筛检以及器官捐赠宣导等专业咨询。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但是，德公高中各中部学生蔡慕涵参加台湾师范大学所主办的世界青少年创客发明展，去年以鸟师教学组摕下金牌以后，今年佮以神奇魔法箱的作品摕下铜牌，真无简单。将鸡头毛放入去，就会当自动洗清气，烘好干。这是由德公中学一位各地学生蔡慕涵所发明设计。这件作品也摕到今年世界青少年创客发明展的铜牌。我们这个作品是神奇魔法箱，因为现在更多人需要戴假发，因为化疗的关系，还有癌症年龄降低的关系，所以我们想要做一个系统，就是可以帮助清洁假发，延长假发被清洁的时间。例如说，原本1个礼拜就要送洗一次，我们可以等到2到3个礼拜，这样1年半下来可以节省48000块的费用。利用变色天使设计，让伫鸡头毛的人以简单省钱的方式清洁。另外，伊伫去年发表的这件作品也非常厉害，透过通讯软体甲机体设备，协助轮椅上的患者向照护者通知爱换尿珠啊。这套尿师照护系统概念，让伊摕到世界金牌。慕涵同学呢，他在小6升国1的时候，就参加了日本的这样创意发明的竞赛，得到了一个全国赛。好，那进了国中之后呢，当然，他上了那个资讯科技课程，有教导就是我们在程式设计的课程，让他从Scratch 跟现在 Python。好，那这个部分的课程，说实在，他也运用在他这次获奖的神奇魔法箱。借着对生活当中的观察，和蔡慕涵发明出长照相关的设备。学校认为学生的知识不是只有学科，所以鼓励老师将创作力用于课堂当中，希望为台南市培育出更较侪发明人才。台南新闻上海采访报道。明年第2届台南 Jazz 嘉年华10月25到28将伫古迹5园登场。今年将再来3个暗时的餐酒晚会，加1天的音乐市集，邀请国内外知名的 Jazz 音乐家演出，让市民共同来感受 Jazz 的美好。马基泰迎着秋季，就是来台南参加 Jazz 嘉年华。伫这座拥有100年历史的古迹5园，今年迈入第2档的台南 Jazz 嘉年华，10月25到28将持续邀请国际知名音乐家甲乐团的演出，除了前3天的暗会，最后1天也开放为 Jazz 音乐市集。第1天就由香港 Jazz 新人张贝芝表演率先登场。25号礼拜3晚上，我们邀请到是香港的 Joyce Chang。那 Joyce 她其实是这几年香港很活跃，大家很期待亚洲非常有爆发力的一位音乐家、女钢琴家。那26号呢，是从纽约回来台湾，我们也很骄傲的一个 Michael Wang。好，他吹长号的这一种威力跟整个 bebop 的风格，其实非常会带给人家很多的活力。那最后一天27号，我们也是邀请我们台南这很重要的一个爵士乐团，就是狗屎运爵士大乐团，今年庆祝10周年后，他们在台南做了非常多爵士的耕耘，除了演出之外，也是做了很多的这种爵士人才的培训。团队民主自由的以外，加真有个人演奏风格爵士音乐，其实伫台北、台中都是重要发展的音乐。嘛，互热爱爵士的活动发起人潘伟相当感慨，更坚定伊要汇集有共同理念的企业，等各界资源来筹办，希望用爵士南方热潮来迎着秋季，就是来台南享受爵士嘉年华。年半的时候我们其实就有想说要希望它成为台南每一年在秋天都会持续发生的一个音乐的活动大家要是认同的话，当然就是说透过买票来参加
家晚宴，或者是呢就是在最后一天礼拜六的这个爵士市集，带家人带小朋友尤其来听爵士乐，来为音乐家们加油，然后享受现场的这个透过来参加来支持这个活动。另外当然就是说，要是你也很认同，其实也是有可以在我们的官网也是可以再跟我们联系，用小额赞助的方式来支持这个活动。我们就希望说，其实希望台南有爵士嘉年华的朋友，大家可以一起来继续让这个活动一直办下去。主办单位再次邀请民众10月25到28来五园感受 Jazz 音乐的美好，以及音乐气质各种异国风味加特色文化。今日新闻军事采访报道。高雄街头最近有一间占地将近700平花市开幕，这甲过去的花市客各式的印象无同，清气整洁环境以及高达512个品种，和侪侪介远的民众趁着假日拢来采购。可爱的多肉植物一盆又一盆整齐排列，装在小盆里的迷你日日春讨喜又别致。这里是高雄桥头新开幕的花市，占地超过100坪，明亮清爽，干净整齐，与一般民众过去对花市的印象截然不同。普罗旺斯薰衣草，然后还有红极光和一些小多肉植物。其实现场还有播音乐，也觉得蛮舒服的。就是选择目前看起来还蛮多的。目前买下来觉得蛮有趣的。除了环境整洁舒服，种类也非常齐全，总共有512种花品。喜爱园艺的民众大包小包的结账，有的是住在附近的住户，有的则是趁着假日从车程半个小时的凤山远道而来采买。我们从凤山兰花，这个是送的兰花，这里面有仙人掌跟多肉，对，这边的还蛮多种的样式，还蛮好逛的。对啊，很明亮，种类又多。花市的老板从事园艺事业多年，从小就非常喜欢植物。这次特别挑选桥头这块辽阔的土地。老板表示，这块地原先可以栽下1000多种花，但他特地保留走道的宽度，就是希望让更多喜爱园艺的同道中人和客人能够轻松自在的赏花，打造一座兼具休闲功能的梦想花市。那因为我本身很喜欢植物，就从国小的时候就会拿家里的零用钱去偷买植物，然后放在教室，然后都会被老师骂这样。那我希望开一个就是观光休闲，大家可以带亲子来玩啊，假日来放松的地方，不买花都 OK， 算是自己小小的梦想这样。老板表示，因为前几年疫情导致民众都闷在家里，再加上现代小宅数量攀升和高雄错对绿植占比的要求，当前人们对于居家植物更为重视。那像我们这边，尤其是后面整个新市镇，大家都是买这种，我会帮你搭配好漂亮的盆子跟植物，然后由我们专业的同仁帮你换盆换土，就是有点配合高雄错的感觉，增添居家绿意的感觉。像这个是龙铁树，然后旁边那个是白水木，光白水木我们从9月开幕到现在就卖了差不多50棵，然后都是这样子的搭配，然后大家摆回去阳台，其实反应都蛮好的。过去高雄就有劳工公园花市、新中花卉街、台糖中心等爱花的人聚集的地方。如今年轻的老板带着喜爱园艺的热情投入花市行列，也让喜欢花草的民众多了一个假日的好去处。记者苏焕君、李凡飞，高雄报道。感谢收看10月18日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郭文杰，咱再会。